我们家又有小朋友，所以我们家除尘螨除得很勤劳。然后但是霉菌这东西真的没有办法就是完全根除。然后我最近的真的是我那天在跟制作单位蕊稿，这3个月哦。我咳嗽咳不停就是干咳，然后偶尔可能就是会咳，然后就哈啾。那我也没有感冒啊，没有任何，我去看医生，医生也说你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对，会这样一讲，可能就是霉菌的关系，霉菌惹的祸。有可能是对霉菌它有过敏，这可以去给医生再看一下。了解。所以您这边提到就是说资料里面就是霉菌引发的健康危害，如果我们用颜色来分，您刚刚讲蓝色是比较最轻微的，对，然后后来就是呼吸道，可能是我们上呼吸道这个部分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但是呼吸道是上面没有错，但是我们吸进去是到我们的肺部。对，没错。到肺部，那霉菌到肺部呢，基本上我们的免疫系统要好，它才能够排得出去，没有的话就会在身体上都有可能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如果说你真的是比较多的话，你有这样的症状的话，我们建议就是你要赶快去看给医生这样子。哇。对，然后最严重的就是在红色部分的一个状况这样子。哦，那现在大部分的是不是都是在如果您所接触到，是都在蓝色比较居多，还是说基本上呢，我们接触到的对，因为比较特殊的案例呢，我们都会看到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比如说刚刚来宾在讲这一件事情，我觉得可能是除了看医生以外，要去正常的找医生以外，你要对你的居家要去做一个检测，除霉，对，不然通常吃药叫做体内治疗嘛。你体外还继续感染，那这个就会比较麻烦，就没有办法根治。对，所以一般大家遇到这边的时候就不舒服了，在蓝色的部分。对，至少我们就是口腔，就是鼻跟口腔这边帮我们阻挡，算是第一道。那如果你再不舒服，它就给你进到身体，还说什么会在身体里面发芽是吗？对。这会不会有点夸张？是真的会吗？对，其实我们以前有看过一些案例啦。对，其实霉菌因为它是微生物嘛，对，那你呼吸进，但我们身体的免疫性都很强，是，所以你如果说你免疫力下降的话，其实霉菌也可能因为免疫下降去侵害到你的各部分，这都有可能的。